胖子，你都喂娃了，哥的你都喂我呀，你都不管我呀？你怎么了又？我这嗓子快疼死啊！你都听不见我咳嗽呀？嗓子疼你多喝点热水呀！我说你也不听，你噎了个你还抽烟，真是。这跟抽烟没关系啊。耐不着你都莫抽吧啊！你要是不疼你要疼啊，你早不抽了你。带疼都过去了，你快给我拿点药去吧，我脑不行了呢。你就自个儿起吧，我还得做饭去呢。瞎了许愿，我有嗓子疼，你得把我冻着了。我算看出来了，你是一点也不心疼我呀。我说你可不听，你才别喝酒的嘞，累了吧，厉害了吧，真是的。运气本是挺大呢，这个呀都不怪我呀。这不发烧呀？没事，死不了啊。还死不了。你不说他活该呗啊！越嗓子疼你越去喝酒的，我说他看见他也不起，非等着厉害了，哼！哎呀，好家伙，上这大雪下的，哎，去给他拿药去。不喝了，再喝都该喝药我了。天天时候拿几点看看我了啊？好了吧？给你这药下着吃了啊。这是没药呀，我要吃行了呗，都没给我配点呀。干没呀？我给你拿药，你还不放心呢？我给你拿没药，你都吃没药就行了啊！治嗓子的，吃了都没痛苦了，睡觉吧啊！哎呀，他这是亲媳妇啊，想他死了去给我拿药的。热烈的酒淋湿我的悲伤，难过的人扶着杯子笑场。陌生的朋友，你请听我讲，许多年前我也曾有梦想，想过满载荣誉回到家乡，这肆意的风压完了海棠。提起故人故事泪湿眼眶，谈起旧爱就恨寸断肝肠，偶尔想你为我披件衣裳，别留我一人在风里摇晃。陌生的朋友，你请听我讲，许多年前我也曾有梦想，想过满载荣誉回到家乡，这肆意的风压完了海棠。提起故人故事泪湿眼眶，谈起旧爱就恨寸断肝肠。起来来，宝林，快点，起来先吃饭的谁？快点起来吃饭吃药。又走的饺子啊！哟嘞，你干嘛呢？这什么吃吧啊？不，你别让我吃这了，我吃不了了。我从30我都吃到这会儿了，吃到12了。你吃了半个月饺子了，我可吃不下去了。过年上来谁让不吃饺子吃么呀？我吃吧啊！他过年还剩了多少馅呢？还有一大盘呢，不吃不扔了。你去给我蒸了包子的，再给我蒸上2鸡蛋啊！你都是吊嘴儿，你连着饺子不吃，非要吃蒸包子，还不一样呀？他包子是包子，饺子是饺子，臊子是臊子，小子是小子，还能一样啊？啊，不一样啊！我叫你扔的，等着吧。